楼上楼下左右的邻居们，我昨天呢炸辣椒油炸糊了，烫得我开窗咳出来一会儿啊，也不知道你们哪个好心人给我举报了。自从你们举报了之后啊，我从昨天晚上社区的、街道的，还有防疫的，还有公安部，相继给我排查，折腾到半夜，我什么事儿也没有。更有甚者，还有给有关部门打电话，说为什么没有把我带走？各位邻居们呢，谢谢你们关心，我澄清一下，我真的是把辣椒油炸糊了，也谢谢你们防范意识这么强。